嗨，朋友们，大家好，我是二斌。这是一个吸尘器的电动锂电源，它的故障现象是使用年限太久了，现在充满电之后只能使用几分钟。那缺一个重点，看一下这种锂电源的电芯更换过程以及注意事项。先看了一下它的名牌，标注的是2016年的，电压11伏，容量3000毫安时，已经使用6-7年了，确实电芯应该达到了循环的寿命。在进行更换之前，首先需要测试一下它的充放电功能是否正常。给它接上一个12伏的可调电源，发现无法充电，先不要慌，用万用表测试一下输出端的电压，显示12.2伏左右，是满电压，无法充电是正常的。下面接上电子负载仪，看一下它的放电功能是否正常。接上之后，我们将放电电流设定到8安，点击开始，可以看到放电电流8.9安，电压11伏左右，比较稳定，放电功能没有异常。基本上确定充放电功能没有问题之后，就可以进行拆解。首先拆解掉底部的2颗螺丝。螺丝拆掉之后，底部外壳就能够打开，看到里面的电池堵。接下来拆掉侧面的2颗螺丝，这2颗螺丝拆掉之后，能够看到里面的插脚以及充电引脚。稍微观察了一下，本来以为插脚会影响我们电池堵从外壳中拿出来，所以说用电烙铁将它拆除了。最后发现这里是白费功夫。将电池堵从外壳中拉出来之后，可以看到它是由6块电芯2并3串组成的一个12伏的电池堵。它的上侧是一个充放电保护板，将充放电保护板上的2根线先拆除掉。在拆除保护板之前，先查看一下保护板与电池堵的连接方式。如果说记不住的话，可以拍照连接。这根黑色的线是电池堵的董负极。接着拆除掉后侧的这个 B2 中间电压检测点。再看一下保护板上也有2个焊点，一个是 B1 中间电压检测点，另一个比较凸的是电池堵的董正极。将保护板与电池堵分离之后，可以按照这个旧的电池堵进行连接，找来新的6块电芯，在它们的正极贴上轻颗纸，接着用双面胶将这6个电芯按照旧电池堵的方向粘贴到一起。由于这个电池堵是没有电池支架的，所以说3堵电芯串联之后有可能会出现短路的故障。加上双面胶之后，一能够起到绝缘作用，二能够起到电池堵的紧固作用。将新的电芯按照旧电池堵电极的方向摆放完成之后，就可以进行点焊连接了。需要先剪取相应的连接镊片，连接的时候最好使用双排连接镊片。将点焊机调整好参数之后，就可以将这3堵电芯做一个串联连接了。电池堵在进行串联连接的时候，要注意电极的方向，防止点焊错误造成电芯短路的故障。电池堵的董正负极在进行连接的时候，注意它使用的是单排的连接镊片，同时在它的中间要加上一个延长连接镊片。这个延长连接镊片的作用是焊接充放电保护板的连接线。将电池堵的董负极连接完成之后，要注意在董正极的这一侧有一个中间电压检测点，也需要焊接上一小段镊片，之后就贴上轻颗纸，准备安装充放电保护板。充放电保护板的安装比较简单，先将电池堵的董正极的连接镊片与保护板董正极这个焊点直接焊接到一起，接着将保护板侧面的这个中间电压检测点的连接镊片剪到合适的长度之后，焊接到保护板上相应的焊点。下面将保护板上黑色的这根粗线连接到电池堵董负极预留的镊片上，最后将另一个中间电压检测点直接焊接到电池堵相应的连接镊片上。整个锂电源只需要连接4根线就能够安装完成。安装完成之后，测试一下它的功能。输出端的电压10.66伏是正常的。接着找到可调电源，将电压设定到12伏，直接给它充电，看一下充电功能是否正常。经过测试，充电功能也是正常的。测试基本功能没有问题之后，就可以对这个电池堵做一下绝缘以及防护，在它的周边加上泡沫棉，用于防震以及防护。下一步需要将充放电保护板上的4根线给焊接上，2根比较凸的是它的输出正负极，2根比较细的是它的充电线。连接完成之后，就可以将电池堵重新放置回外壳当中，并且将它上侧的4个插脚重新给固定完成。安装好了之后，测试一下它的充放电功能是否正常。先接上可调电源，调整到12伏的电压，可以看到充电电流在 1.7 安左右是正常的。接着接上电子负载仪，看一下它的放电情况。点击开始按钮之后，可以看到放电电流在 8.9 安左右，电压比较稳定，说明放电也没有问题。只不过现在电芯电压低，需要进行一个充电。这样的话，这个吸尘器锂电源的电芯就更换完成了，是不是很简单呢？
那好的，这一期就到这里，朋友们如果有什么建议想法，可以多多关注和留言，那么就拜拜喽。